费长，是明天美国总统拜登就要当在就任总统了，就职典礼开始，就没有想到普丁先做了一个动作。普丁做什么动作？普丁赤裸裸的跑去游泳，哎，现在那里是冰天雪地，哎，拜登，哎，你要就任美国总统的前夕，普丁不就出来？我在冬泳给你看，错，那么就是这个，就是普丁给拜登的下马威啊！你拜登你行吗？你美国人行吗？那么相信了明天的这个所有的头条大概都是这水很冷吗？普丁，因为他零下十四度，哎，你真的零下十四度，他零下十四度，那个是等于说东正教的这个主显节啊。那么，所以呢，它是一个节日，他们有这样的一个，在今天呢，通常是每一年一月十九号，他们必须要做这个主显节，什么意思？在零下十几度的情况之下呢，要直接跳到这个冰冷的水里面啊，那他们的习俗，可问题是，普丁六十八岁了耶，你知道吗？他是战斗民族的英雄，所以他要告诉你，他不是每一年都没，不是每一年一月十九号主显节的时候都干这个事哦，他为什么选择在今天特别这样做？他就要告诉你，这个等于说啊，拜登啊，我才是世界领袖之冠，零下十四度，零下十四度，我就把衣服哎，各位，他不是这样子跳下去，这样一下一下这样子，他总共那么来来回回三次，然后而且呢，他站上来的道理来讲，全身发抖，对不对？他冷得要死吧？他站上来的时候呢，一副天不怕地不怕，那么老子就是战斗民族的领袖。最锐的，我们在台湾，你很难想象。那种北欧的民族，北方的民族是多么强悍？对，没错。那么事实的呢，包括俄罗斯人也是一样，他们曾经有一个在零下二十二度呢，也是一样，好，然后也是做这个动作。然后呢，在芬兰也是一样，也都做这个动作。你看那个穿条游泳裤，穿芬兰呢，穿条游泳裤呢，那么可能穿条内裤了等等啦，那么就直接要干什么？哎，大人小孩都一样，大人小孩都穿这么少干嘛呢？进行比赛，进行竞赛，在雪地里面呢，大家跑步、爬行。然后最后呢，那么还是要跳进去这个冰河里面，都是零下十几度，大家都要跳进去，跟一般的游泳没什么两样，通常是二十到三十五公尺等等啊。那么你要经过这个相关的这个雪地训练，那么你会觉得这我们都冷得要死了，那三四度大家都哀哀叫了，他们为什么这样？这是训练在那个环境里面，而且你可以发现。小孩子也是一样，你们有发现吗？小孩子也是一样哦，他们的小孩子不是出生的时候哇那个就特别耐寒，然后呢就特别不怕冷，是训练出来的。所以在他们小孩子的时候，那么每一年的冬天的时候呢，就要这样子，那么像打赤膊一样冲出来，然后进行跑步。你可以发现他好像不冷，还把这个冰水呢朝自己身上泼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北欧国家，你看都幼稚园呢，哎，那都零下十几度，哎，然后呢冰水就这样泼哦。那从小这样训练，我们如果这样泼，我们就感冒了，就肺炎了，大概要送急诊了，你知道吗？但是。就是因为北国的孩子，那么就在这样的环境里面训练，所以从小要这样训练，长大了以后才会成为所谓的战斗民族，才会成了所谓的北国英雄啊！就是在这种环境之下，所以你要知道，就算包括是婴儿也好，很多人不知道，以为说这在虐婴啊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婴儿也要出来啊，你知道吗？婴儿很多人一开始有些人不知道说，哎，你怎么把婴儿车放在下外面，不是很冷吗？这个就是从婴儿从出生开始了以后，等一下要这样训练，他的爸爸妈妈在里面喝咖啡，没有错，就把小孩婴儿车丢在户外。当然，那个婴儿还是有穿那个护那个相关的保暖的衣物，不是说要让他们冻死的，不是那个意思，而是。北国的儿女呢，他们从出生了以后，他所面临的环境，因为他们所居住的环境就是在如此酷寒、天寒地冻的零下十几、二十度的这个环境里面，从小就让他们适应这样的环境。